有一句话叫做疑心假底扫啊，好，那很多人都说啊，酷酷扫是不是我得肺癌了啊？好，但是真正得肺癌的人还不见得会咳嗽啊。对啊，因为其实咳嗽这件事情实在太平常了啦。对，说一般人应该整一年度大概都会有一些咳嗽的经验。当然，也不是说咳嗽就一定跟肺癌有关啦，要不然其实我们在临床上最常见到就是因为病人他自己开始咳嗽，他就在想说我是不是肺部有什么问题，然后就急急忙忙说，我是不是要先做一下电脑断层去看是不是肺部有肿瘤这样。是。实际上我们真正最常看到的咳嗽，其实还是跟呼吸道感染有关系。那例如说我们是不是真的是感冒啦？像最近流感又变多啦，然后当然还有 COVID-19 的问题所以基本上其实还是常常就咳嗽啦、有痰啊，基本上还是这种呼吸道感染的机会是最高的啦。对，可是有的时候大家真的会担心啊，因为每次看到就是很多报道说，哎呦肺腺癌什么的，然后自己有咳嗽的话，就会开始想说，是不是有可能是这个症状啊？哈，像我之前有一阵子就是闻到油烟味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拼命想要咳，然后我就赶快去做检查，我想说，会不会是肺部怎么样？就完全没事，医生就说你自己吓自己。对啊，那尤其是很多人也是这样子。对啊，尤其是现在大家做检查做完之后，他可能医生告诉他说他曾经有肺结节，然后他一旦开始咳嗽有呼吸道症状，或者是哪个地方在痛的时候，他就想说，我是不是这个地方又病变了，然后是不是转移了？他就是自己吓自己，会搞得很紧张这样。对。所以现在整天很多人去做检查。对啊，然后甚至有些人因为这样子，然后还搞到忧郁症，还去挂精神科，然后一直在吃药，说晚上睡不着、失眠这样，问题蛮严重的啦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哈，到底这三大咳嗽的元凶是有什么样的差别呢？第一个是咳痰，感冒气喘，还有肺阻塞。对啊，因为这个才是最常见的问题。其实我们平常人一般，假如说一般你开始急性期开始咳嗽，然后甚至有一些喉咙痛啊、发烧，然后甚至有些人流鼻水，大概很明确应该就是一个呼吸道感染的问题。所以就是感冒。对啊，不过感冒的问题一般来讲，可能2个礼拜，慢一点可能大概1个月也该好了。好，所以如果说咳嗽的时间比较长，例如超过1个月，这个真的是要就医的，因为不知道是不是真的用这件事情去说明，搞不好身上还有其他的问题没有。对，但因为有些人咳嗽咳很久，所以才会说疑心假底扫就很久，大概有1个月的时间都有可能。对，再来哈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像干咳的，就是说如果咳嗽他都没有痰。好，那有些人是因为受刺激，例如说他可能真的有一些过敏性问题，他本身有气喘，有些人他气喘发作，他是以咳嗽表现，他不是真正是呼吸有声音啦，有喘，他有人就是一直发病的时候他就一直咳嗽，或是支气管的过敏，对，就支气管过敏啦，或者是真的有一些支气管炎的，他就会用咳嗽来表现。好，那这个其实基本上大部分都不会有痰。所以他可能就一直在咳嗽，然后你听他的声音，就是每次咳的时候都干干的，然后甚至咳到有一点异音出来，就是好像咳太久了，咳到都有一点很奇怪的声音这样子。对。好，那再来第3种，咳出血来了。对啊，咳血的话，基本上大概民众一般看到咳血，大概就真的会就医了啦。因为绝对不会再把它当作是很正常的一件事。对，所以其实有些时候我们反而看到咳血的病患，我们反而就会比较好去做诊断，因为这一定不会是正常的什么只是感冒的问题，那绝大多数真的肺部可能有些状况，所以只要看到咳血的这个进一步检查，可能都要做了。那当然第一个一定要先排除掉肿瘤的问题。因为那个古代有时候那个连续剧里面不是古代人，有的人就咳血，手帕里面有血，那就是这个状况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到，如果是肺癌的话，它到底会有什么样的症状出现呢？其实我们还是回到原本一开始我们讲的，肺癌其实有症状的比例真的很少。好，那我还是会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就是说，当然有这些症状，其实绝大多数都是肺癌已经到有点晚期的时候，症状才会比较明显。那当然还是第一个，就是说，如果病人有持续咳嗽的，就是咳嗽超过1个月，我们进一步检查一定要做。好，那有些时候检查才发现，哇，他肺部其实肿瘤已经蔓延的到处都是了。这种他真的会有一些咳嗽的感觉。要不然以我们现在常见的肺腺癌的状况，肺腺癌绝大多数都在肺脏的边缘，肺脏边缘离支气管又很远，所以基本上连刺激那个支气管的感觉都没有。所以如果有肺腺癌的话，它说不定连咳嗽几乎都不会有，反而是我们以前比较常见的就是叫鳞状上皮癌的，或者是小细胞癌，它比较靠近气管，对，比较容易。病人可能还是会用咳嗽来表现，但是现在是肺腺癌多，肺腺癌反而都不会有症状。好，再来痰带有血丝或咳血，刚刚讲到。对，就是这个，我想咳血大概民众一定会去惊觉到有问题啦。好，呼吸急促，我们讲说呼吸会喘，大概说实在这个还算蛮常见的。
有，就是民众大概都是来的时候就很喘，他就说很快，大概1个礼拜内就喘到他连走路可能都会觉得很辛苦了。绝大多数都是肺脏有积水。那通常我们在照 X 光片，其实很明确可以看到肺脏是有积水的状态。那肺脏其实一定是不对。然后这个大概都要先查查看有没有可能是有肿瘤在里面。对，但为什么肺积水，有的人说是去看心脏内科？因为心脏科其实像心脏，我们常见的心脏衰竭啊等等，它其实也会积水，只是心脏衰竭的积水通常会在2侧同时出现。那像是肿瘤的积水，因为肿瘤可能都在单侧而已，然后它通常积水都是在那一边。所以看到单侧积水呢，那个是尤其是不正常。OK， 单侧的积水。好，再来持续胸痛，而且恶化。对，胸痛其实也是一个算是蛮常见的症状啦，只是说胸痛还是得要先想有没有可能是肿瘤的问题，因为肿瘤如果说它其实蔓延到我们讲胸腔表面，或者是已经转移到肋骨的部分，那它可能就会有持续疼痛的问题。好，声音沙哑。对，声音沙哑这个问题就比较大了，因为声音其实是我们讲说这个是喉返神经，在气管旁边有两条喉返神经控制的。那可是我们假如说从胸腔地方有肿瘤，它会转移到淋巴结。那甚至或者是肿瘤过大，它直接去影响到这个神经，那或者淋巴结很大，它去压到神经，这时候就会导致神经麻痹。对，那这个烧瞎的情况是要维持多久？因为有的人他可能讲话讲太多啊，去唱歌啊什么的，然后声音沙哑，那可能沙哑一阵子之后，觉得怎么没有好，会不会是肺癌的问题？这大概要多久的时间？其实一般，假如说是甚至有人是呼吸道感染的、感冒的啦，然后或者是你说大声吼完之后的这种声音沙，一般来讲应该不会超过1个礼拜。好，所以有些时候超过1个礼拜的声音是持续沙哑的，而且都不会改善的，这个是真的是有问题。好，四肢关节疼痛，这就让人家很难联想到肺癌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其实关节疼痛是一个很常见的症状，尤其是老人家。对，那一定大概第一个会想的叫做退化，要不然就是脊椎腰酸背痛啊，或者是真的他会觉得怎么脚会无力啊，那这个其实很常见嘛，大家都觉得这个叫长骨刺啊，坐骨神经痛等等。然后所以为什么我们一开始常常讲说，好像很多人都是先去复健科，先去以为是长骨刺去做复健，做了3个月4个月都不见改善，症状甚至越来越严重啊，这时候才会去做进一步检查，才看到结果根本不是什么长骨刺，这真的想都想不到啊，对不对？谁会想到说四肢关节疼痛是跟肺癌有关系？那也可能因为这样就延误就医了。对啊，所以其实基本上像是这种症状上是属于好像平常很常见，而且有其他疾病也是用这样的症状表现的，其实大部分人都会忽略像肺癌这件事情。好，那另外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无预警的体重下降跟食欲不振啊。因为体重这个问题，我想大概就会比较明确了，就是一般民众只要开始好像体重怎么莫名其妙一直掉啊，然后食欲就不好，整个人变虚了，然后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原因的情况之下，病人其实基本上大概都很快就会来就医了。好，所以主任，我们看到就是说这几个如果说大家有一些符合的状况的话，就要赶快去看医生了啦。但是如果没有的话，你不要自己吓自己，对不对？好，谢谢主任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请教林医师，以中医的角度来看的话，我们有没有哪些穴道可以保养我们的肺部？其实保养肺部，我们会先首推2个穴位。第一个是我们这个胸口的膻中穴。那我们怎么去找膻中穴？其实它就是在我们2个乳头的正中心这个点。那这个点，我们轻轻的去点按它。我们点按这个位置，其实它刚好是我们2个胸大肌交汇的地方。对，我们把这个胸大肌交汇的地方把它点揉开来之后呢，这时候你在呼吸就比较顺。这时候真的对，有时候我们呼吸不顺或咳嗽，很多时候都是因为我们胸大肌太紧绷。因为我们有时候伏案工作啊，或者你在打电脑的时候，我们手都是窝在前面，这时候会有圆胸跟这个夹胸的这个圆肩夹胸的状况。你把这个胸大肌按开之后，它对我们的气管还有对我们的呼吸是有帮助的。那另外一个可能就要请那个物理治疗师，我们来示范一下。示范一下背部。如果真的你咳嗽，甚至像刚刚那个陈医师说开始有喘的这个症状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先找到我们的第7颈椎。第7颈椎就是我们请物理治疗师们稍微头低，这时候第1颈椎是比较凸的这个地方，比较凸的第7颈椎棘突下一些些，那左右我们各2个点，这个是我们的定喘穴。那定喘穴这时候我们可以透过按压的方式，或者呢我们用刮痧板把这个棘突2边的这个穴位把它刮到稍微微微泛红，这个也会让当下它有一些喘咳的表现，可能就会比较好一些些，就会比较舒服。那但是我们在刮的时候是要用力的刮它吗？还是轻轻刮就好？轻轻刮就好，因为我们不希望是刮到皮肤有受伤，大概微微的泛红。微微的泛红就可以。对。那除了说，我们有这个膻中穴，然后定喘穴刮开之后，我们可以再做一个呼吸的一个功法。
这个是我们8段锦里面的一个叫做双手托天理三交。那怎么做呢？其实我们一般上班族他可以就是想要休息的时候就站起来，那我们就站着，大概脚大概与髋关节同宽就可以。那它有2个动作，第一个我们就是手啊捧着我们这个肚子的丹田这个位置，因为我们吸气都是要气沉丹田。那这时候我们先深呼吸，吸，然后手先到这个膻中穴的位置，吐气的时候再放回丹田。好，这第一阶段。那第2阶段在吸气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双手托天，手就要拉上来了。拉上来的时候就配合一样吸气。那这时候甚至你微微有一点点垫脚尖，就把你的脊椎拉开。甚至有些人在这个时候他会听到他的脊椎，咔一声，好像对，咔2声，一样吸气。那吐气的时候，双手再往2侧放下吐气。这感觉很像伸懒腰哎。对，伸懒腰。那可以重复这个动作，我们可以做大概因为我们通常是这边跨出去，你可以做3次。那这时候我们收回来之后，跨右边，你再做3次，大概6次为一个循环。